發明，考上女性主貴兩冰箱這擊打，又擊打，時鐘處處風擊於聲。這秒針穿過彎風那條短暫，親切合國聚或散，也定了早晚，永遠沒時間驅使，歷史的恩怨時代逼使。兩手太空在號聲不變幻到星收，怎麼能不抖永亮透？知道夢想奔馳，好故事般嬰兒，空間裏的真相不會知。相對問題如同相對難題，四個宇宙之間安與你之間。永遠的時間驅使，永遠無法預知那日得你重視。兩手太空在看清一片藍圖星收，怎麼能不抖永亮透？向天遊，不只誤解未受，在路裏繼續破解光速的變數，好難的結構，一生跨不朽。有時我在記憶空間找到你，要在一起，有你我生死，最終會。